大家下午好，我是海东，我们做一下收评。今天的盘面出现了一些细微的变化，首先是放量了，最近大家有没有发现啊？下跌放量，反弹缩量，所以说指数肯定是像主板指数没有跌到位。今天有几个关键的标的啊，跌破了，出现了一些不好的盘面啊，我们简单的聊一聊。收盘上涨1600家，下跌3300家啊，1:2的关系啊。今天是亏钱效应较多的一天，涨停也只有60多家，成交量是放大了400多亿，也就7000多亿啊，还成不到太大量。但关键是下跌是放量的。我们收盘看一下指数的形态。科创今天是放量，午盘的时候啊说了核心是看收盘，这个线是不是过于精妙了，对不对？这个线的点位是 758.99 啊，收盘是 758.98 啊，总是这么奇妙啊，0.01点啊收在了之下，而且是放量没有站上，依旧看作是失败啊，充满失败表现。一样的要等，还是要等。虽然科创这几天比较强，但是今天依旧是没有收上这个关键的点位。创业板就更不用说了啊，三天基本上是在这个阴线的一半下，这个弱势震荡，而且反抽这个箱体下沿，所以反抽不过啊，破位有效，那么大概率是要破前面的1735啊，这是要注意创业板。上证指数收盘收出了两阴加一阳啊，这种形态肯定是不能看止跌。具体什么时候破3013，边走边看。之前说了要等这里啊破3013，至少出30分钟级别底背离之后才是啊真正的这个出手。因为这里30分钟、60分钟啊都是 MACD 的红柱，包括90分钟啊今天也出了红柱。那么这里就要等破，破完之后如果没有加速形成一个背离段，那么这一波反弹这次破3013之后的反弹持续时间就会稍微长一点可能有5到6个交易日的反弹，那的空间时间才值得博弈。像这种日日新低反弹持续性没有持续性没有超过2天的，所以说像这种做抄底没有任何的胜算，耐心的等。上证50今天是继续新低，这种形态三根 K 线的话今天才能算第一根 K 线，因为为什么日日新低最低这根才能算第一根。那么这样的话像上证50至少要等到周一耐心的沪深300一样，今天新低之后真正的确认的点要到周一。当然我们从精细上我们更多的会从15分钟30分钟级别去跟踪到底有没有背离，去尽可能精准的找到日内的这个时间窗口，但至少目前是不会有的，而且明天上午也不会有最快最快是明天下午，稳健的可以等到周一。国证2000前面说了三根 K 线算一根，那么后面要警惕后面周五包括周一继续下跌形成两阴加一阳的走势。所以指数角度来说这里依旧没有止跌没有止跌，耐心的等。板块今天要等，这数据出了问题，只有17个板块是红的这78个行业只有17个板块，也就是20%的板块是红盘的所以说可见要耐心的等。像银行板块前面说了没有止跌这个数据是出问题没有显示。
银行板块指数继续新低，没有止跌形态啊，至少没有出现止跌的这种技术形态。电力设备也是只能看作下跌反抽啊，弱反弱反，因为下跌是放量的，反弹是缩量的，所以说没有止跌。饮料制造像因为茅台已经创了春节以来的啊这半年多的新低，所以说像饮料制造也是新低，没有止跌形态啊，没有止跌形态。像这种板块，银行、白水等等这些，包括证券、保险都没有止跌形态，指数很难啊，很难谈止跌，很难止跌。包括顺州区的什么石油加工贸易等等这些啊，跌幅靠前的啊就是贵金属啊，中午基本上说的差不多，贵金属、工业金属、基本金属。这些都是已经破位的啊，已经破位的。那我们重点说一下后面跟踪的、关注的半导体。今天虽然收尾盘啊，这个西科电子的天地断板结束，出现了冲高回落，但是整体来上涨，这是有量能的。随着后面如果出现回踩，企稳啊，半导体这个方向还是值得跟踪的啊，因为它是这一阶段唯一出现放量啊，过了这边压力的，那我们就要重视。回到家电，因为板块比较小，更多的是被动性跟踪，这个没有什么太大意思。其他电子也一样的。自动化设备目前暂时只能看作是到了前低的一个反弹。值得跟踪的原因是因为它这三根 K 线是吃掉了这个大阴线的放量大阴线的，而且也是这两天是放量的。这个方向重点是跟踪啊，人形机器人方向啊，不是说所有的自动化设备都有机会，所以这个方向也是可以纳入一个跟踪的板块。仪表啊，这个比刚才的自动化要弱一点，虽然这几天也吃掉了这根阴线，但是量能啊不及刚才的那个方向。电子化学品可以跟芯片半导体啊一起关注，因为它是关联的，就是芯片产业链。电力设备虽然收红啊，不行，四天没有吃掉这根阴线，依旧要等。消费电子略好啊，但是我前面说了，这波消费电子更多的是被动性的，就是苹果连续两天啊重夺市值全球第一的宝座啊，更多的是带动的，但是不是主动性攻击的，所以说这个持续性应该不会太好啊，所以说这个暂时不跟踪啊。计算应用虽然三天吃掉了阴线，更多的也是因为苹果创新高，是因为这个加码了这个 AI 接入这个 OpenAI 这个东西，所以说计算应用里头近期有稍微的这个人工智能有反，但是大家看量的，这一样跟刚才的消费电子一样的道理，更多的是被动性的啊，就可能散户要看到这个跟踪跟着买一买，觉得有预期，没有主动性攻击，这种一旦散户没人再买，就会踩踏而出，所以这个方向也不值得跟踪啊。通讯设备一样的道理，更多的都是看到什么英伟达的啊在高位。来创新高，被动性的啊，被动性的。国防军工是唯一啊没有受美股这些带动啊主动性走强的。它的缺点是什么？没有量啊，没有量。但是从形态上来说，这四根 K 线至少啊收复了这根阴线。那么明天的走势很关键，能不能站回啊？今天收盘至少没有突破这个黄色趋势线。更多的是看明天啊，明天能不能出现稍微放量的站上去。那么国防军工也是值得跟踪的，因为它是目前板块强势相对比较强势的啊。通信服务这些都不是太好啊，包括这个通用设备。实际上你看了很多板块，能看的也不多。电力呢今天略好啊，至少是 K 线是又往上拔了一点，但是整体来说还是相对比较弱啊。这三根两阴加阳的空方炮，五个交易日都没有收复啊，都没有收复，实际上也算是也是弱反。这里为什么要警惕呢？因为最近很多像白水各方面、煤炭
都出现了高位的补跌，所谓的高股息，就是电力暂时不关注，因为虽然有逻辑，但是行情的末端是最担心补跌的，尤其是前面强势的啊。其他的板块暂时就没有什么太多可说的。那重点说几个核心的，一个就是正单，对吧？我前面说了，它就做双头啊。昨天虽然20厘米涨停，很多人给预期，从技术上今天就是卖点，因为它不可能再走出更多超预期的，更多的是啊做双头，因为然后加顶背离啊，日线因为创了新高，这个连红柱都没有，所以说日线它也是顶背，不要期望了、啊、还有什么反包再走，概率微乎其微啊。做交易就是尽量做大概率的，不要去搏小概率。包括协和电子，我们在小圈里说为什么今天不去开半导体，就是担心它的天地炸板啊，就是担心它的天地炸板。果不其然啊，下午就出现了天地杀啊，天地杀。怎么说呢，像这种放量走这种 T 字板一字板上去的基本上没有任何啊这个博弈价值，更多的是后面啊明天可能大概率还要集体。所以说他对一些高位的近期的 PCB 方向，因为他本身是炒 PCB 的啊，所以对整个20厘米的 PCB 都有一定的负面影响啊。所以说明天肯定这些 PCB 方向可能会要被动的跟跌，因为这一波协和电子它是带起来了一定的这个半导体，所以说半导体方向明天也会受一定的影响。这就是为什么说半导体核心的是看它能不能明天比如说受这个影响回落的这个位置啊，底线啊，我们底线就是回落的这个差不多这个位置，如果能够出现企稳，缩量企稳，不着急啊，这种回调可能有一两个交易日，那么就等这个周一，如果能企稳，那半导体后面有可能会共振，因为我说了指数至少要等到周一才能确定有没有啊第一次博弈的机会，如果有，然后半导体刚好有回踩的这个区域止稳，那至少半导体会是一个机会啊，不是追高的机会，更多是回调企稳，那个时候指数也出现了这个回落企稳，那个时候才值得啊值得博弈。不然的话比如说半导体它回踩没有企稳啊，指数企稳了，那半导体也不具备，更多的就是两个要共振。重点再说一下就是茅台啊，今天是继续的新低，因为这个新低之后就技术上会引发后面啊更多的一些破位支撑盘，因为它破位之后会是代表啊它整个周线继续进入下跌趋势。我前面说了，你看我在很早的时候复盘了贵州茅台的走势，第一个高点，每一个高点都是在逐步的降低，逐步的降低，逐步的降低，是在走下降啊，它的大周期是在走下降的形态，包括其他的啊，它也把其他的白水啊、五粮液等等，另外一个顺周期的一样的，包括前面所谓的炒猪肉涨价一样的，这些都是会受影响，那都是受影响。整体来说想玩可以小仓位的啊去做一个超短，真正的去做抄底动作就是稍微大仓位的，比如说半仓以上抄底至少要等到明天下午以后啊，具体是明天下午还是下周一啊，边走边看，技术信号没给就等啊，就等好了。